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个礼拜的关心事政做回来，我是蔡小君。您知道吗？阅读是开启知识的大门，同时也是激发创造力和想象力的泉源。在今天的节目中呢，就为您邀请到四位专家哦，带大家来看看基隆市教育处是如何的努力让孩子们远离3C 产品，投入阅读的怀抱。首先为您介绍第一位是我们基隆市教育处终身教育科科长薛丽萍。小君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薛科好。第二位呢是我们五伦国中老师魏玲珑。小君好，各位观众大家好，老师好。第三位呢是我们复兴国小主任林恩如。小君好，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主任好。第四位呢是我们基隆市阅读教育资源中心主任，同时也是我们暖溪国小校长魏传渊。小君好，各位观众大家好，校长好。要先带大家来看哦，基隆市教育处其实非常的努力在更新我们的硬体设备。要先带大家来看看我们的深美国小共读站，它是以光风景疏林橱窗为设计概念，让大家有一个全新的森林风的阅读空间。真的好喜欢，因为一进共读站就可以感受到大自然的魅力，以森林风为主轴的阅读空间充满了设计感及趣味性。我们把树移到空间里面来，那同时我们做了一些很有趣的一些阅读空间，比如说我们做了树屋、树洞、秋千椅，让孩子在这个空间里面有不同的一个阅读的一个氛围，真的好舒适。启用第一天，校方安排了系列活动，让孩子们深刻感受到书中自有黄金屋。我很喜欢草皮区，因为它很漂亮，我下次还想要在这里看书，它可以让我变快乐。我觉得这个图书馆的空间很大，可以让我放松在这边看图书馆的书。我最喜欢在书屋里面看书，在里面有很舒服。学校的图书馆都很好看，很有趣。新的这个共读站这边的草地，我觉得真的是感觉躺上去就会很舒服。然后它的树洞虽然小小一个，但是也看起来很柔软，很舒服，可以让我们更好的去看书。我觉得那边的椅子看起来跟原本的那些椅子完全不同，感觉更多，然后坐起来应该也更舒适。所以说以后如果来这边阅读的人一定会更好。感谢所有协助的单位，让引颈期盼的孩子与社区居民有了森林风的阅读空间。我们这个案子其实从111年的11月开始申请计划，那经过了很长时间的审查，那后来终于通过了。那这个空间我们在施作的时候，其实我们大概花了70天的时间完成。那在这个空间里面，其实我们每天在施作的过程当中，孩子们每天都会在门口一直在询问说什么时候可以进到这个空间，因为当空间有一点点变化不一样的时候，孩子有感受到这个空间明显的不一样，而且很喜欢。那我们要特别谢谢营造厂的帮忙，提早完工，让我们孩子能够在寒假时间就可以开始享用这样的空间。学校新设置的那个社区共读站，然后提供了一个更好的阅读环境，可以让学生进行阅读，然后也希望深美国小的学生跟住在附近的社区民众可以利用时间多来学校看书，然后培养阅读习惯，然后让自己有更好的休闲生活。图书馆整体变得很明亮，然后毕业后还可以再来，觉得很好。教育处希望共读站能成为学生、家长及社区人士交流阅读的平台，也希望透过共读站培养学生的阅读习惯，激发学生的想象力和创造力。图书馆是一个学校的知识宝库，我们要怎样创造一个优美舒适的环境，吸引小朋友进来，然后还要就是有满满的大量的馆藏，让孩子可以进来寻宝，这是非常重要。那这几年呢，是否利用前瞻计划的经费呢，陆陆续续已经完成18间社区共读站，那也在今年呢年初陆续的再完成4间，那后续也会再完成2间。我们希望有更多更棒的优化的环境，可以让更多的孩子来体验阅读的乐趣。结合光、风、景、疏林、橱窗，营造全新及舒适的阅读环境，让亲师生及社区一起共享阅读的美好。就是一起共享阅读的美好，可以看到这个跨世代阅读已经是一个趋势。我们要请教我们的薛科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基隆市政府很早以来就已经在推行这个社区共读站的计划。
确实哦，因为现在学校它是图书馆是学校的知识宝库，它非常的重要。我们要怎样吸引孩子愿意进来，然后亲近图书馆？我相信在我们小时候的经验，图书馆可能会存在的画面就是一个阅览室的一个空间，但现在它已经晋升到一个知识宝库的话，我们整个空间的优化，然后阅读的空间美学的营造都非常的重要，然后还有后续的专业管理。那这几年用前瞻的经费，我们陆续已经在去年有18间完成，那今年也陆续在4间，就是22间。那其实目前所有的新型图书馆下来，我们还有一些学校还需要我们把最后的拼图再拼上，所以市府也一直努力的筹措经费，让后续有更多的孩子都可以享受这么完善的空间。那也谢谢刚刚的画面报道，其实有时候过程的辛苦，写计划的辛苦，赶工的辛苦，但看到孩子期待的表情还有他们的笑容，都会觉得一切都是值得。对，那我们现在的社区共读站，它其实就是学校原有的图书空间的优化。那为什么加社区？就是希望说透过这样的一个经费的挹注优化，然后让社区民众也可以进到学校来一起共享资源。那也因为这样子的规划，其实每个学校会善用这笔经费去把你原本校内的特色，然后透过这次的经费去做一个空间的改善哦。像我这边带了我们今年刚完工的4间学校共读站的示意图，这个是中山国小的共读站，他们即将要开幕，那他运用的就是苔藓还有就是飞鸢的特色，而且他也不希望就是有很多边边角角桌椅线条的感觉，就是比较圆柔的设计，让孩子更就是可以轻易的走入我们的图书馆。那这是八斗高中的共读站，那因为我们知道八斗高中是原住民的重点学校，所以它用了很多原住民的元素跟意象，像这个萤火，它的意义就是一个传承的意义。好，那再来这个就是深美国小，我们刚刚有分享走森林风格的一个图书馆，小朋友都超喜欢的。那还有我们的南农国中的图书馆，那因为它就在红淡山上，所以它运用就比较多一个假装一个树洞啊或是山洞的一个意象去做一个呈现。那每一间学校的共读站都非常的有特色，然后很特别。那目前这22间图书馆共读站在假日还有寒暑假都有开放，社区民众可以进去然后去做借阅。所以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次的资源共享，除了我们师生都可以享受，然后居民也可以就是享受阅读的美好。是，就是要享受阅读的美好，所以市政府也非常的努力，除自筹经费来改善所有的这些图书馆，把它变成共读站很有特色之外，另外也募集了很多的资源。我们来看看哦，在正滨国小启动的玉山图书馆。正滨国小仙女舞蹈团代表基隆出赛的正滨国小直笛队，孩子们以精彩的演出欢庆全国第181座玉山图书馆在正滨国小启用喽。以孩子的需求出发所设计的缤纷图书馆，很受孩子的喜爱。我很想要常常过来，我很喜欢这边的书，这边书都很新。虽然我们已经快要毕业了，没办法用多久，羡慕学弟学妹们有这么好的图书馆还可以用。玉山图书馆呢，在对我小朋友来说，就真的是一个圆梦。现在有好多玩偶，看起来真可爱。书架变矮了，更容易拿到书。哇，有86寸的电视，看起来比较。小朋友呢，他们在问卷呢，我们有做问卷，里面包含很多的需求，在这个图书馆都达成了。好，那我们也希望我们正滨国小小朋友以后会非常喜爱这个环境，而且在这个环境中呢，享受阅读的乐趣。玉山银行总经理林龙正鼓励孩子们多阅读，基隆市政府秘书长方定安颁赠感谢状，给予满满的感谢。我们今天非常感谢玉山银行哈。这个的圆梦计划，让小朋友有一个很优质的一个图书馆的空间。未来，我们也希望我们的所有的孩童们喜欢这个空间，也借由这个空间能够提升他们的这些阅读的这些习惯，从小就做好阅读。非常谢谢这个玉山银行，未来我们也非常期待能够跟玉山银行来合作，来做更多的一些空间的一些改善。
基隆市113年学校图书馆陆续更新及转型已经超过70%，希望学校师生都能够善用新型图书馆来学习与探索。真的就是要学习还有探索，让我们的孩子可以徜徉在阅读的怀抱当中，然后可以带着一生都拥有的能力。那当然我们基隆市也推出了一个阅读教育资源中心，我们要请教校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是什么样的一个单位呢？基隆市阅读教育资源中心成立在前几年啊，那时候是为了一个重要的政策，就是希望说校校有阅推，那这个比较大的任务，所以当时呢，教育处在科长以及呢承办相关伙伴的一个协助之下，我们呢先把这样的资源中心呢设立在暖暖高中里面。那调用了基隆市呢有两位国中、国小各一位在这个领域里面非常擅长的专家来协助相关的一些行政规划啦、辅导支持这样。那我们很开心，就是说我们在去年呢继新北市之后呢，是全国第二个达到这个校校阅读目标的县市。那我记得很感动一句话，就是说先前呢科长曾经在会议上面提到，就是说既然这是市政府承诺给全市20000多个孩子的一个承诺的话呢，那希望说这个承诺呢能够尽早兑现。那也很开心的，我们已经兑现了啊。那因为暖暖高中一些相关场馆还有一些校长异动的问题，所以呢我们教育资源中心的一些办公室我们在去年呢就移到了暖暖教学研习中心里面来。那这个中心呢它有另外一个任务，就是需要去协助已经新设立的那个校校的阅推老师在现场那边有什么样的一些困难跟困境，那带回来到我们每一年有2次的定期会议，上半年下半年都由处长来亲自主持，那了解说我们到底在这个过程里面呢遭遇到什么困难，还有什么样的成效。那最后一个当然就是一个交流分享跟支持永续发展的一个功能，所以我们在过去里面呢也积极办理了很多老师的真人跟培训，那也带着老师呢去看很多的一些县市的一些阅读教育推动的一个实况，那也接待了一些团体来。对，可以看到很多团体来到我们基隆，而且还想要取经回去。那在这我们要先带大家来看看，其实在暖暖地区有一个图书馆也最近刚成立，就是我们的地内国小图书馆。大家一起打开书本造型的夜灯，高喊开卷有益，也象征地内国小崭新的图书馆正式落成启用。市长很重视阅读生根这样的教育啊，那这个设备是必要的，我们有很棒的师资，我们有很棒的图书馆设备，因为我们有我听说今年好像教育有提供30万的经费啊，来挹注我们学校的部分的藏书啊，这个永远不嫌多啊，明年再继续好不好啊？是的，我是地内国小的校友，有时候在这个地方哦，然后跑来跑去，那我们小时候没有这么好的一个图书的一个空间哦。其实我最想感受是，尤其是我们那个自治市陆校长，想特别问他为什么好问他呢？我想要知道使用者的心得，因为如果使用者觉得哪里不足，就是我们这些议员要工作的时候。虽然阅读这件事会随着手机普及越来越不被重视，因为大家很喜欢看手机，可是我们都知道阅读是最能够让人静下心来练习专注最好最好的练习，专注就是从阅读开始。好，最后真的祝福大家，然后也希望是说地内国小会越来越好。能在地内国小的时候用的那个图书馆就是之前那个图书馆，一直都没有变，终于今年开始我们地内国小的学弟妹们可以使用到这么新的图书馆，真的很幸福。真的就是开卷有益，可以看到所有的青师生包括了社区居民都非常开心有全新的图书馆哦。那当然就是有好的硬体设备，当然软体设施也很重要，一样要请教我们的主任，也就是我们校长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基隆的阅读真的是很多县市效仿的对象，而且还进行了不同县市的交流。好，我们在前几年呢台北市首善之区的那个阅读教育辅导团呢特别呢跟本市呢来进行交流参访，那时候呢我们就邀请了五伦国中来接待参访。那后续呢我们觉得说有必要呢让我们的阅推老师第一年跟第二年成立的有机会出去再看一看，所以我们就进行回访。那在教育处的协调跟联系之下呢，我们就带着2辆游览车的阅推老师到那个台北市的国中去，
那在那个会议上面呢，大家看的非常多，包括他们的硬体跟相关的课程跟教学。我现在对回来之后呢，对我们的乐推老师呢，有非常多非常多的一些回响，跟相关多的创意的展现。那另外呢，我们也规划今年稍后呢会到桃园去参访，那是参访一个是阅读磐石奖的一个学校。那另外去参访说啊、国内几个北部南部比较重要的图书馆，桃园总图的一个馆藏跟规划设计跟空间的美学。那暖溪自己本身呢，在今年呢很荣幸，因为我们这样会长的关系，所以呢媒合了一个香港秀明小学来进行交流参访。那秀明小学呢是一个以中文教学为主的一个学校，那他们学校的一个中文科呢，在香港当地的一个小学的一个教育里面呢是非常卓著的。那所以呢他们呢透过这样的一个交流参访呢，到我们学校的玉山黄金图书馆来交流参访。那暖溪的玉山黄金图书馆是2010年基隆市第一所成立的学校，那从那时候开始到现在呢，就有很多的志工呢一直在帮忙经营跟借还书的管理。那在今年度，暖溪去年呢加入了乐推老师的行列，那我们呢做了非常多的一个努力，那包括在去年有个新书的特展，那今年呢三月初刚开始有个叫实实在在就是吃吃喝喝很幸福的一个主题书展。那在这个过程里面呢，志工的一个协助非常大，帮我们呢做对孩子呢做一些认证、图书的整理跟借还，我觉得都是非常棒的一个活动。那当然未来如果有机会的话呢，或许我们可以学习，就是说有没有机会暖溪呢可以规划未来呢回访到香港去，带着孩子呢一起过去，去展现我们孩子们在阅读上面的一个素养。哎，真的，就现在变成国际交流，而且是用阅读。那这之外就可以看到，刚刚校方很用心哦。其实每间学校都一样，就是推了很多阅读活动，会颠覆你对阅读的想象，不是只是坐在那里读书而已，而且他们会请孩子一起来分享，这就很重要。我们要带大家来看一看基隆市建德国小的小青鸟工作坊，他们孩子呢用 SDGs 的方式来把自己读到的东西创作出来。真的是超厉害，一本本图文并茂、富有想象力的绘本都是建德国小六年级孩子创作出来的。水母历险记、来基隆吃美食，一本本环绕基隆、环绕生活，发挥想象，也为自己记录专属的童年记忆。毕业前夕，校方还特别举办了绘本创作发表会，孩子们不止当作家，还化身成出版社最佳业务员，向学弟妹们创作俱佳的宣传作品，还进行问答。我想请问各位作者，你们在写故事的时候有没有遇到很多困难？我们创作过程遇到的困难在于我们的主人都不负责任。我们这本书的创作来源主要是我们看过的非常多小说以及漫画，内容有很多题材都是时空穿越啊，或者是介绍当地的，所以我们就觉得我们可以借由里面的题材来创作一本新的小说。我觉得这次的书展非常有趣，并且可以看到大哥哥大姐姐的书，而且可以印印章。我认为这个书展真超级有趣，让我充实了我的生活，充实我的脑袋，充实了我全部的人生。我最喜欢这本咪咪的日记，它画风很可爱。我很喜欢这本妙口奇幻任务书展，我最喜欢这一本水母的历险记。哦，这一本真的很有趣，它参考了鱿鱼游戏，它获得了很多贝壳币，然后和他的朋友过着快乐的日子。幕后推手是负责阅读推动的张思涵老师，鼓励学生写自己的故事，还申请经费将学生创作制成质量俱佳的绘本，让小青鸟作品在图书馆代代相传。透过阅读创作串联孩子各项素养能力，秀出自己。阅读跟创作是一样重要的，我们从阅读中获取养分，从创作中把生活里面的精华给提炼出来。更重要的是，我们不是自己创作，我们跟我们的小组一起合作，跟老师一起讨论，他们从中增加了非常多人际互动的机会。基隆市各校在110学年度几乎都有规划谁来基隆绘本学习课程以及阅读活动，教育处同时补助了5间学校将学生创作绘本印制成精装书。从阅读素养出发，连结自主行动、社会参与及沟通互动这三大面向，展现108课纲核心素养。记者蔡小军采访报道。
就是要让书香蔓延整个基隆，可以看到孩子们他们透过阅读这一件事情而把世界变得更美好的心给表现出来。我们要请教我们的玲珑老师，哎，很多很有趣的活动要先请玲珑老师跟大家分享。其实在五人国中也有推出让孩子们自我成长的一些内容。好，谢谢小君。我们五人国中呢，在八年前，哈，这个活动做了八年之久。那八年前呢，在大家都知道，九年级在会考后还有一个月的时间。那这一个月的时间呢，各校要做什么呢？那我们就邀请了学生。好，我们的slogan 呢，就是说会考后成就一件有意义的事情。所以我们就跟导师进行了合作，那来带学生呢到各小学去。那其实这个初衷是原本是资源班一些阅读不利的孩子，那我们希望呢能够介绍用说的方式让他听到一本书，那从这里面之后再到小学，那小学的老师就来邀请我们，那我们呢就把这个活动呢说成是说书壮游。那在这里面呢，我们学生是为主体，所以其实我们的这些导师还有我自己本身其实是不上台的，由学生去统筹策划这些所有的活动，整合他们这三年学到的学习能力，那把这一些包括了他们需要去做剧本的创作。好，那因为我们讲说书，可是他们是用演戏的方式，那另外呢还有用问答，好，来提问小学生。那小学生呢非常喜欢哥哥姐姐到学校来，好，那在提问的过程非常的热烈，后续呢发酵呢是他们还会想要去借这本书，因为我们是导读书，并不把书完成全部说完，所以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哈，我们也体会到说，这样子的一个因子可以让更多人来借书。那另外呢，就是也非常的感谢，就是教育处这边对我们的支援，所以这整个活动呢，哈，就是让我们体会到学生在这里面少年可以去。青少年可以做一个公众服务。好，那另外我们还有一个有趣的表达力的展现，就是他们只要到小学去完成这项任务之后回来是自己要发新闻稿的，自己要当小编。好，所以呢这里面我们真的是可以看到他的综合的能力。那我们也希望说在这样子一个区域联盟，基隆呢一直想要打造一个书香城市，那我们在这里面包括所有的小学老师可以成为一个很重要的推手，一份子。对，哇，真的，这就是学生带着走的能力。那我知道很多学生他们可能就是会考完后就不想去学校，但是因为这一个活动，所以都自动自发到学校，而且会自己来参与，自己来打造自己想要表达的内容，这是真的很不容易。就是你进去之后你还要出得来，而且还要最后发新闻稿，都孩子们自己来，真的很厉害。那接下来我们要请教我们的恩如主任了，就要跟大家分享，其实在小学端也有很多很有趣的活动。好，谢谢小君。那其实刚刚有看到我们建德小有关于那个青鸟创作的部分，那在我们基隆其实八斗国小他们也有办了国际书展的主题书展，让孩子可以运用英文的能力进行闯关活动。然后在五伦国小他们也有长期推动了 MSSR， 也就是身教式的沉浸式聊书，是整个从行政端一起来陪伴孩子阅读。那以复兴国小为例，因为我们其实是比较靠山区的小校，那我们在推动阅读这件事情上呢，我们倾向是把资源带进来，然后孩子的素养可以用出去。那在资源带进来的部分呢，首先因为我们一直是天下杂志教育基金会的希望阅读联盟小学的其中一员，所以我们就跟基金会申请了一个 RSTEAM 的课程。那他就会先导读书籍，举例来说，我们曾经以能源议题带孩子阅读了《能源好朋友》以及《台风讨厌的台风》这两本书。那孩子有了相关的再生能源的经验以后呢，我们就会邀请基金会这边的讲师带孩子用很简单的一些程式语言的课程，然后完成了比如说让风扇发电啊，然后让灯能够依照孩子写的内容来发光，然后或者是有因为配合台风的议题，我们做了很简单的水位检测器。那在第二个部分，是因为近几年其实我们都知道多文本的阅读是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也跟基金会合作，我们申请在一年级到三年
年级的孩子，我们国语课是融入了所谓的后学教案。那这个后学教案是天下杂志教育基金会以及清大的三言而立的研究中心，还有台积电文教基金会这三方的合作，帮我们的国语课本设计了多文本的阅读。它会在课文当中融入了相关议题的绘本，然后跟孩子进行共同的讨论。那四到六年级的部分呢，我们学校其实有申请教育部的双阅读素养教案，那也是在国语课本的根基上面，然后加深做多文本的一些比较阅读整合统整的能力。然后在第三个部分是，其实我们也引进了很多的外部资源，比如说动态阅读的部分，我们过去曾经引进了戏纸的花格格剧团，然后还有布克剧团，还有国北交大的魔镜剧团等等。那就是希望从除了静态的纸本阅读以外，让孩子可以看到，哎，文字变成戏剧的展演的时候会是怎么样。那上面是关于资源带进来的部分。那能力用出去、素养用出去的部分呢，我们曾经有好几年我们进行了复兴广播电台，它是在我们每周四，我们周四是全校的整天时间，我们在周四孩子吃完饭以后，我们有广播小志工，他会来广播一些当时的时事新闻，甚至他们要自己扮演主持人去采访师长啊，采访同学呀，然后他们是以三人一组的方式，就是会有两个主持人，然后另外一个孩子是扮演摄影师的角色。所以其实整个过程老师都没有出现在中间，老师是陪伴他们怎么设计他们的问题，然后他们要访问的一些小小的主题。然后也因为这样，我们很幸运的曾经跟教育广播电台合作，我们有录制了一个 NER 逆耳有声阅读趣的广播节目，那孩子就可以运用他的声音表达，然后展现他阅读理解的状况。然后我们也带孩子跟我们的和平岛有一个环境教育种子，我们跟它的这个部分结合进行了一个时过境迁的实境探究的部分。那它就是带孩子到和平岛这个区域，然后透过一些童军神的体验活动，然后我觉得最有趣的是它有一个圣诞的体验，它准备了很多饼干啊、海绵蛋糕，然后巧克力米等等，让孩子一层一层的倒入圣诞杯当中，然后发现哦，原来沉积岩是这样子的形成，那孩子就可以知道哦，沉积岩的过程其实是可以不断堆叠形成一层一层的那个样貌，然后最开心的时候就是可以把那个圣代吃掉的时候。对，然后那这样的体验活动完以后，其实那个环境教育中心真的设计的蛮好，他又设计了那个实际解谜，带孩子必须透过他们设计的谜题认识了我们和平岛就是阿拉堡湾那边的特殊岩石。然后最后关于素养用出去的部分，还有一个就是我们曾经带六年级的孩子自己规划他们的毕业旅行。那在毕业旅行之前，我们有一个前导的小活动，就是带孩子去参访特色的图书馆。所以我们请孩子说，孩子要参加哪一个图书馆，然后他们想要参访北投图书馆。那我们就说好，那请你从复兴国小出发到那一段的路程，你们要分组规划你们会怎么进行，甚至是到那个地方你要怎么导览，都是让孩子自己搜寻资料然后自己导览。那我觉得这个部分就是复兴国小在推动阅读方面的比较有趣的地方。哎，真的很有趣，刚刚听到那个能力带进来，然后接着就是素养用出去，这真的是很不容易耶，因为你要带孩子他们能够出去这一件事情要很花心思，没想到孩子们都做得非常开心，也可以看到他们的成果。那最重要就是培养孩子真的这一辈子都可以带着走的能力。那接下来要带大家来看看，其实阅读的形式真的非常多，来看看中和国小他们就直接把孩子带出去。孩子对二手书店有着满满的好奇，最大来自于如何营运及创业理念。我们为了要把这些书留下来，不管是秦良的书还是历史的书、文学的书，这些书都一定还会有人想要看。利用这个机会让小朋友知道一下，我们基隆市有个二手书店，那在做些飘书的活动，让小朋友可以知道说阅读有不同的形式，而且呢，在访谈当中可以透过人生的阅历，就知道说如何从阅读当中去吸取更多的智慧和经验。所以今天，我们小朋友从建书店开始，到我们的著名的雕塑，一直到我们的
逾约二手书店呢，他们应该是收获很多，也算是我们给小朋友一个毕业的礼物。中和国小601班师生策划这一场转换课堂风景的活动，邀请到陪伴他们阅读的苏奶奶一起到场，进行换书的温馨活动。品格能够感化一个人的心灵，那你心灵感化以后，将来你到社会要找工作就比较简单。那其实苏奶奶跟我们合作呢，已经有超过五年的时间。那苏奶奶已经90岁高龄，但是她每个礼拜呢，几乎都会来学校各个学校去做一个爱阅读跟品德教育的活动。我们在苏奶奶身上学到了很多人生的道理，比如说诚信。品格教育为首，教育处终身科科长及中和国小校长都亲自参与活动，给予师生满满的祝福与肯定。基隆在阅读的推动不遗余力，那我们也将在12学年度，我们要率全国之先在所有的国中国小每个学校都会设一位阅读推动教师。那我们希望这些阅读推动的领航员在学校可以透过推出不同多元的课程跟活动设计，那我们的阅读可以从小扎根。孩子们也特别选读文章进行 live podcast 分享，为国小6年的生涯画下完美的句点。这就是感受书香世界的美好，从二手书店中你可以看到不一样的内容，当然还可以跟这个老板直接面对面的对谈，这也是让孩子们增长见闻的一种方式。那也要请教我们的玲珑老师，其实国中端的部分阅读也有很多不一样的创意思维。好的，在国中大家都知道，以升学为主，那如何去突破这样子的困难呢？好，那我们在武伦国中部分，我们是蛮早就开始由导师们合作，一起来经营的晨读时间。那我也发现说，经营了这个晨读手册，因为是老师们自行编辑，然后去做提问。那我们第一个达到跨领域之间的合作之外呢，我也发现到全台湾开始有了这一本晨读手册。那这里面呢，我们是大家以前听到的都叫晨读10分钟。那我们整个从武伦国中开始到整个基隆，就是都是深度的晨读。所以在国中端里面呢，哈，我们现在也知道嘛，就是晨读时间不考试，所以现在用这个晨读手册打开学生的晨读视野，是一个很棒的一个引子。好，那另外呢，就是我们也就是各校都有在做书展的部分。那书展结合了哪些的主题？好，那基隆的老师呢，发挥了非常多的有趣的，我觉得这个很开心，就是说教育处呢，让我们这些所有的老师呢做一个串联，所以我们在办书展的时候，好，我们结合了 SDGs 好永续的议题，那另外呢也是跟纲要里面19项议题去做一个连结，所以在这里面，那我们学校呢又非常着重在正向心理的发展，所以在这个书展里面呢，我们除了让他们看书之外，我们做了一个漂亮句子的摘要。好，对，那所以学生在这里面呢，我们各所有的主任们、老师们，甚至呢，大家都是来捐书的，因为学生非常投入在这个里面。那你也可以看到说，它不是只有一个点，我们甚至结合了课程，所以在要深耕阅读素养的部分，不能只有点，是要整个面的去连结。好，那我们校长来了之后呢？很关心，就是他带动了一个议题，叫关心在地，好，打开国际视野。那我想，我不知道现场大家知不知道，大武仑是有煤矿的，好，是以前是有一个那个坑道的。那因为这一个大家一起来做这件事情的时候，学生去探究的时候，你们找到吗？有找到，对，而且我们才知道说，为什么公车站铁电，为什么它叫铁电？哦，那它铁链的原因呢，就是因为是有一个煤矿，有一个矿坑的。那我们也因为这样子，因为这边是我们在这个学生在探究的过程当中，发现这是没有留下任何文字的。好，我们在其他地方都有听到，比如说它有一些博物馆啊，可是我们这里是没有的。经过我们这个探究，在地的耆老非常开心，好，他们就觉得终于有人知道我们，好，那我们有去
访问了他们，所以我们让口述历史也让学生去读到是读人的部分，对，所以在这里面，那关心到这里之后呢，我们就连接到我们马来西亚的姐妹学校，那姐妹学校里面我们彼此在做交流，也是搭配世界书香日的一个活动，好，在去年的时候，那在这里面我们就跟马来西亚的同学们好师长们介绍我们这个地方在地的一些特殊的地方，也做了两地的谚语的交流。好，那我不知道大家会不会念啊？哈，就是给人人弄嫩喉胖，嫩喉胖是什么意思呢？好，意思就是说，基隆人呢，哈，就是在这个，因为我们是雨都嘛，哈，这是我们的特色。那在那个嫩喉胖的时候，这是其实就是在雨当中钻嘛，好，那这个意思是什么？就是说我们基隆人呢，其实是非常有克服困难、克服困境的一个精神，即使在一个外在的环境之下，好不利的状况下，我们一样是打造了很棒的生存空间。对，所以这个都是在交流当中，学生去得到是课本以外的知识，那也延续，其实这跟考试有没有关系，评量有没有关系？其实还是有多少有一点，因为他的整个视野是被打开的，他不是框架在里面的。有啊，他作文有东西可以写。是是是，对对对对对。嗯，哎，真的可以看到学生有这样的收获，而且刚才我也学到了新谚语，就是代表基隆的精神。那我很好奇，那个大武人坑道到底在哪里啊？情人湖往上走。情人湖在往上走。对对。所以你都知道吗？你们都知道吗？不知道。对，那一次我们的经验也很特别，就是说是在地祈祷，他们太喜欢学生了，讲了好多故事，然后带着我们走，那我们也才发现说，其实社区是很努力在做社区营造这件事情，那他们把情人湖整个沿路上去的做了一本手册，哎，这里面阅读的因子也在喽。他们做了手册，是把这整个情人湖一些特殊的植物做成是台语版的哦，台语版的一个诗啊。那结合里面，那刚好那次的活动，我们也是跟台语协会进行这样子的合作，所以我们好多发现，在这个探究的历程当中，那我们也发现了蛮有趣的一些东西，这样子，对，哇，好有趣哦，还可以语言教学、母语教学，然后一个把它变成了一本书。那我请教我们的校长哦，其实，在暖西国小暖暖那边，其实有很多的文献在地，那如何让孩子引领他们进行这样的深度阅读呢？前年呢，来到了暖西国小服务，那我本身就住在暖西里面啊，你就在暖西里，所以呢，一开始呢，就跟我们之前的呢社区发展协会理事长王一全王理事长就认识，他昨天就打电话给我说呢，目前在暖暖地区200多年前消失的植物呢，则珍珠菜，他们呢最近复育成功，而且也开花了，要我有空呢过去看一看这样。那他也提到说，我说我有过去看了，不过呢都盖了那个网子，因为他说那个网子呢，因为每天傍晚了。那个地区呢会有山羌下来去啃食那些嫩叶，那我想说那个地方有山羌倒是我第一次听到，那我自己父母学校确实有掉到游泳池里面，很久以前在暖溪游泳池确实有。 对， 对， 对，那所以我觉得说，事实上对于暖暖地区来讲，那很多的生态跟孩子呢都是很相关的。那暖溪有一个校本特色课程叫绿光游学，所以每年的928是暖溪的校庆活动，所以全校各年级啊都会有一个走读暖暖地区的一个活动。那近几年来在市议员相关的一些办公室的一个支持之下呢，整个暖暖地区的文史工作跟整个社区营造我觉得都非常成功。那包括前阵子那个惩罚处那有一个社区营造的一个活动，那个校社规师的一个点呢，也希望说能够在亲子馆那边呢来实现，那这个点子呢也完成了，所以可能未来有更多的机会带着暖暖的孩子呢，暖溪的孩子到暖暖去做更深的在地认同的一个课程。是，真的就是在地认读哦，这真的在很多学校都可以看到，因为基隆有很多学校它是靠山，像复兴国小就是，是不是有类似的课程推出呢？是在复兴，刚才小军说的非常好，就是其实我们复兴国小附近也是有煤矿。
对，我们那边是有瑞一垦跟二垦口，所以其实我们在我们的校定课程当中，我们有一个课程除了是阅读之外，另外一个就是健行课程，我们会带孩子去走读我们附近的步道，对，然后他当然就会走到我们的一些历史的煤矿遗迹。然后我们学校比较特别，是我们图书馆的廊道，我们整个就是布置成煤矿的装置，然后我们也有当时煤矿的一些那个器具啊，或是他们打卡的那个卡楼跟的那个装置，然后我们就会带孩子去阅读上面的一些关于比如说矿工可能会有的一些疾病啊，或者是他们当时的生活环境，然后再运用一些数位科技的部分，让孩子把他们学到的过程做成一个比如说知识的图卡等等。哎，我觉得你们真的很厉害，像刚才看到那个能力带着走，就是有一个能源再生能源，然后没想到是引导孩子去学习程式语言，然后把它写成什么，就是我们刚刚那个程式语言，就是因为我们申请了很多次，所以我们有曾经不同，像我们曾经也让低年级用，因为它的程式语言是有点类似积木组装的概念，所以我们就是低年级我们让孩子是你可不可以让你的这个小灯泡发光，然后进阶版就是它除了黄光你可不可以写出红绿灯的那个三种颜色的变光，那中年级的孩子他可能就稍微熟悉一点，我们就是请问你可不可以使你的风扇转动，你写一个语言让它可以顺利，比如说照到几度的时候它可以转动。那高年级的部分我们就是让它做那个水位检测器，比如说水如果满到100毫升它会亮灯，然后就有点类似警示的功能。哇，好深哦，但是我觉得小孩好厉害，真的很厉害，没想到从阅读当中你就可以学到这么多东西，而且重点是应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那很厉害的就是基隆市出了非常多的阅读磐石推手，得到磐石奖的两位老师就坐在我们现场，我们要先请林龙老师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当年就是得到那个磐石奖是用了什么样的计划，看到还是什么样的亮点。好，我们在准备磐石的时候呢，其实我们一开始的初衷呢，就是想说希望可以有更多的资源，好，就进来引进来，所以呢，所有的老师呢，我们就共同来去想一下这个计划要如何好，就是呈现在全国的评比里面。那我们在准备这个磐石的时候，第一个我们就是也很感谢，就是说我们争取到了改建图书馆的计划，那结合了我们学校的主题哈，天文的部分。那这里就是要大声的说，我们是全国唯一一所、第一所以天文为主题的图书馆，所以大家一来参访的时候，就是说，哎，我们要看你们的天文图书馆这样子。好，那我们叫新月馆。那在空间的部分，在整合资源的部分，这个是磐石很也蛮重视的一件事情。所以我们引进了非常多的一些外部资源。那我想，阅读推到后来，其实不是只有活动这个点，最重要的是课程扎根的部分。所以我们就重新打造，不是只有以考试为主的一个这样子的课程。那从早上的时间，不管是活动的时间，甚至呢我们跟家长做合作，好，做二手书的捐赠。所以在早期的时候，其实资源真的是比较缺乏的。好，那老师们很用心，然后一起来做这件事情。那另外我们的课程里面，我们在进行专题的部分，那其实如果在大家在准备这个磐石的时候就知道说，其实评委很重视你们的课程是点状打散的，还是有一个主题架构的。那所以我们在七年级的弹性课程里面，就是让学生呢可以开始从学阅读策略、阅读笔记，甚至进到探究式的课程。好，所以我们那时候整个所有的班级呢分成52组，全部都去做这件事情。那我们是早期从阅读探究是少数的学生，可是我们觉得这个探究的能力不应该属于只有少数学生的权利，所以我们就是全年段的实施这件事情。那当他们在进行发表的时候，不管是简报力、表达力，导师自己都很惊讶，导师自己都很感动，原来我们自己带的孩子不是被我们框住了，好，他是可以自我表达的 ，OK， 而且是言之有物的，好，所以这个过程里面呢，我们觉得很有趣。那在去年的时候，我们引发就是我们9年级的孩子去参与了线上探究的比赛。那这个过程当中呢，他们的主题，好，他们的主题是什么？就是骑楼探谜，好，他们去想一下，
我们基隆的骑楼，因为他们在走在市区的时候就发现说，我们的骑楼的用途还蛮特别的。那骑楼这个定义到底是什么？好，所以他们就开始去整理法规哦。好，就是到底对骑楼的定义是什么？对，那我们也在这里面才发现说，基隆又有一个特殊性哦。骑楼呢，它是可以喝咖啡的，好，所以代表我们基隆人好浪漫哦，好，在下雨当中呢，然后喝咖啡，而且是在骑楼，对，在骑楼这个地方，那他们就做了这些探究之后呢，然后再去统整一下骑楼的这个用途到底在哪边，然后行人他的权利在哪里？那我们在去年七月的时候到国之图参加决赛之后，我们回来发现一个蛮奇特的。在九月的时候，基隆的骑楼每一个地方，大家也可以去找找看，会有绿色的脚丫子。嗯，啊，这个就是顾及到行人的权利。对，那我们学生还有老师，当我们做了这个发表，在校内做发表的时候，又同时发现基隆市做了这件事，那我们就觉得说，哦，这些学生们可以感受到自己原来好，就是一个青少年，他是有一个影响公众的，好，就是这个公众议题的能力的。所以在这里面我们很开心。那今年又有同学好，不只是一组来参加比赛，因为我们刚刚有讲，比赛其实只是一个手段，可是我们希望他能够踏进来，所以今年就是鼓励到更多的孩子参与了这一项这一个比赛，那他们也在关心的议题，所以我们现在发现说，我们的孩子在这个过程当中，从当时的磐石一路这样子走过来，他们其实慢慢是打开自己的视野，去关心不是只有安亲班、补习班这件事情。对，是打开孩子的视野，让他更能够融入在地生活，体验不一样的世界观，这是很重要的。那当然就是有这个探究的精神。我们要请我们的恩如老师、恩如主任来跟大家分享一下，其实探究也是这一次得到磐石奖最大的力量，对不对？是，谢小君。那承接刚刚玲珑老师说的，就是的确我们以前在过去，我们一想到阅读的时候，想到的很多都是一些阅读活动，比如说主题书展啊、说书人啊等等等。那不是这些活动不好，但因为就像玲老师刚才说，它都会是有一点点状式的课程。那所以我自己觉得我们复兴在推动阅读上面，我们是倾向把活动课程化，就是我们结合了我们的一些领域的课程，或者是我们的议题来进行。那举例来说，我们在复兴国小一到六年级，其实我们是有规划全学年的阅读校定课程。那它除了融入那个教育部的图书资讯纲要以外，我们也就是配合了我们基隆，其实当时几年前教育处有设计了三。就是分别针对低中高有设计了图书手册，那它里面就会有搭配的相关的一些重点该年段应该要学习到的策略能力。那所以我们复兴国小的课程就是配合这样的两个方式来做规划。那其中刚刚提到的探究的部分，我们也都是在一到六年级的孩子都会有融入在课程当中。举例来说，就是低年级我们会融入生活领域的课程，带孩子认识校园内跟社区的植物，然后请孩子针对他观察到的植物有一些好奇的，然后我们再带孩子用图书馆的资源，或者是线上一些资料库电子书的资源，带孩子去解决简单的议题。那中年级、中高年级我们就会结合领域课程，比如说我们曾经跟高年级的国语课，它有一篇是鹅香风情，在讲鹅啊。那其实我们知道，孩子如果他不是那个场域，他其实对鹅啊的养殖是非常陌生的。那鹅啊尖叫。对，小孩，所以我们就带孩子去看了一些影片，知道说哦，原来养殖有分棚架的啊，然后插枝的啊等等等。然后孩子就衍生一个很有趣的想法是，那为什么要有这么多不同的养殖方式？这种不同的养殖方式对于台湾鹅的养殖产量有没有影响？然后他们就针对这个议题开始去了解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然后像去就得奖了？没有得奖，这个就是对，我觉得重点有时候那个当然是得奖很好，但是我觉得更重要的是孩子在探究的这个历程，对。然后就像我们学校其实也有参加刚刚玲珑老师提到的那个线上探究的竞赛，那去年我们参加的是四年级的孩子，然后他们的主题也非常有趣，就是小学生可不可以染头发。对，然后我想说这个议题如果以大人来看，可能就觉得哎呀，小学生你这以后长大18岁以后再说，那他们
其实收老师带去全部一起来对，老师就研究老师就带他们从除了从生理的角度啊心理的角度，他们收集了很大量的资料，然后他其实到底可不可以染，其实也是取决这些纵观你最后的决定，他其实老师并没有下一个标准答案。那我觉得探究就是这样，他有时候其实没有一个标准答案，对，其实是孩子在搜寻，你看他有没有去染就知道了。对，他其实在搜寻过程中，他要做很多的价值判断。那我觉得这是非常珍贵的。那我们今年也扩大了我们的这个参加的行列，就是我们过去只有一个年级，可能一个年级里面的一组或是两组，那我们今年是跨了四五六三个年级，我们总共开出了九组的探究活动。对，然后我们目前跟孩子讨论会是以能源跟海洋的议题，孩子正在发想他们今年要竞赛的主题。那其实，哎，小姐你说没有，好有趣哦，好期待哦。对，我自己其实很期待，因为有时候我们不太知道孩子会蹦出什么题目。对，然后我自己是觉得在探究这件事情上，就是其实它是让孩子从生活议题出发，然后向真实的世界学习。那我觉得这样的阅读学习是更有感也更有效的。是真的很有感也很有效，那就可以看到我们基隆市教育处推的这些月推老师100%每一间学校都有，就可以看到老师他们真的很用心，都规划不同的课程，不同的学习方式，重点是要跟自己的课给结合在一起，让孩子可以学到这种真的可以带着走的能力。那又要说到这一个棒棒相传的活动，我们要先带大家来看看所有的月推老师齐聚在一起，一起来推的书香世界。阅读吧，阅读快闪，棒棒相传，朗读起跑喽！来自基隆市立国中小各校阅推老师齐聚，在明德国中市区共读站共同朗读，更串联网络平台，邀请全台各地的民众一起进入书香世界。2023基隆世界书香日正式开始。希望透过书香的传递，让每一个知识都能够深植的在我们的教育现场。接力朗读，分享幸福。第一棒就是市长谢国良，将书中充满正向能量的话语分享朗诵。今天要朗读的书名是《基隆的气味》，有鹿文化出版。包括副市长邱佩玲、全国图书教师辅导团教授都一起推动阅读的丰厚动能。学生也以国语、阿美族语、越南语接力朗读。我们班每次用同样的方式一直重复的讲，一直重复的讲，希望阅读可以代代相传，就是要棒棒相传。市议会教育小组召集人张耿辉议座也亲临现场，给予满满的肯定。今天来参加这个阅读的棒棒棒相传的快闪活动啊，让我觉得非常惊讶，而且非常壮观。除了说线上的一些活动之外，还有结合到甚至要推展到我们世界的书香日，然后也肯定我们小爱爸爸带领的团队，尤其我们教育处长啊刘美兰刘处长带领的一些团队，真的很辛苦，也谢谢你们，你们很棒。然后有机会，我想从这个经验或让我感受到，真的是阅读真的是很重要。接力朗读影片全在跨越基隆脸书专页上，欢迎大家找好朗读文本接棒人，拍摄2到3分钟朗读影片，将影片连结贴到跨越基隆粉专，共同投入书香世界。就是透过阅读来进行我们的书香世界。那我知道我们校长其实当时候也有参与，对不对？那时候看到那个阅读朗读本，你感受怎么样？因为我住暖暖，所以呢挑了一个暖暖的在地作家林气漾林教授向阳老师的一个文章作品。那在第一年的时候呢，我们是在暖暖高中举行一个线上的那个发布会，因为那时候刚好是疫情期间。那第二年呢，去年是到明德国中去，那整个场面跟影响面啊，福远佛界，而且我相信这个回响非常大，从国内到国外，然后从国语呢到多语文，那从小到大，从学校到家庭，事实上这个的渲染力非常大。那我觉得我们这个成效就已经达到了。那刚才提到那个跨越基隆这个粉丝专业呢，也是基隆市阅读教育资源小组的一个工作范围之一。所以呢，只要各位市民朋友对于基隆市的阅读有任何的建议或是关心，都可以直接上脸书跨越基隆的粉丝专业都可以看得到。那包括参加我们这次的那个世界书香日活动，也可以透过这个粉丝专业呢去了解到这个参加的办法是什么。
那我们在这个地方邀请所有市民朋友们，能不能一起参加这个活动？是，哎，所以有什么对阅读有的好点子，也可以在上面跟大家分享，对不对？那最后剩两分钟，我们要请薛科来帮我们做个大总结。哦，好，我要工商时间，工商时间。对，因为世界书香日，我们从111年，在我们阅读中心的欣希教授带领之下，我们想说基隆来玩个不一样的，对。然后那时候就想说，我们来一起来朗读，然后棒棒相传。那陈如刚想讲，一开始我们只是想说，哎，我们老师带的孩子一起去阅读一些文本啊，你要阅读诗、文章、绘本都可以，那我们彼此交流。但后来就是越玩越大，就是不小心环岛了一周这样子，对，一整圈回来。我们那时候的收到的响应其实还蛮感动，因为那时候其实疫情大家的社会的氛围是相对比较低迷，嗯，对。但是那时候的阅读分享有一股暖流，就是带着大家一起跑。对，那其实除了就是孩子间，然后像刚像说的，我们还有跨校，因为我们很多的姐妹校嘛，跟美国、跟马来西亚，真的，跟日本不同学校的交流。那再来就是，也不是说你一定要好像要什么语言才厉害，我们自己本土语也很厉害，我们闽南语、客语，然后原住民语，还有越南语，哦，都有。对，然后再来是不是孩子跟孩子，我们安乐国小还好几个学校，他们去社区讲故事，朗读给阿公阿妈听。哇，对，就是那时候的回馈真的是很大。然后去年第二年我们继续就是扩大办理，那来到了第三年，我的重要任务，前两年没增加到没关系哦，但是今年我们又要开始了，就是4月8号开始，然后我们的跨越生活精彩你我。那因为我们觉得阅读就是生活，生活就是阅读，你所有的素材都是阅读，你连车票，你连百货公司的那个周年庆行路也是阅读素材，都非常重要。那我们邀请市民朋友，除了我们自己的学校的伙伴，然后学生之外，就是我们可以来参加我们今年一起的活动哦。要怎么参加呢？非常的简单呢，就是选一本或是你一段你喜欢的文本，然后就是大概一分钟，然后朗读完拍成影片就上传我们就是我们资源中心跨越基隆的粉丝专页就可以。然后这一个月的响应活动从4月8号开始。那如果你想要线上跟我们一起呢，就在4月8号呢，我们的起心动念的活动，然后4月8号也是在我们的粉丝专页开始开线上的直播。那邀请所有的我们的学生、我们的孩子、我们的老师，还有所有市民朋友，大家可以一起来享受阅读。是，就是要让这个阅读点亮我们的心灵，让知识武装我们的未来。希望所有的孩子都可以徜徉在阅读的怀抱当中，让自己拥有一生带着走的能力哦。今天非常谢谢四位来宾，带大家了解基隆市政府这么用心在推的阅读教育。那让我们一起努力，一起传承阅读的力量。谢谢四位来宾，谢谢观众朋友，我们下次见喽，拜拜。